国有一名网红在抖音上分享他在海边捡到的紫色透明生物，没想到竟然是身怀剧毒的森茂水母。女子不断逗弄杯子里的紫色透明生物，接着还靠近用鼻尖轻轻磨蹭。这段影片上传网路，累计超过3000万次观看，但眼尖网友却被女子的惊人举动吓坏，因为这杯中生物是全世界第三毒的森茂水母。It floats with the help of a gas-filled bladder, topped by a vertical membrane. With that serving as a sail, it maintains a steady course through the waves.森茂水母又称葡萄牙战舰，但只是长得像水母，其实并不是水母，而是由上方气囊状的水螅体跟下方大量水母体组合的群体生物。被蛰到产生的剧痛不输给蜜蜂，毒素还可能渗入淋巴结，一旦造成过敏反应，恐酿成发热、休克等症状，严重还可能致命，号称世界第三毒。上传影片的女子是美国一名网红，已多次po出森茂水母的影片，直呼是世界上最酷的东西。但网友却替他捏把冷汗。This is a jellyfish. Look how long the thing is. 过去还有网友在沙滩上发现一只森茂水母，觉得它透明带点蓝色，好漂亮，却不知道它的毒性，就大胆抓起来用舌头舔，还疑似被蛰。Lots of blue bottles. 之前也有成千上万只森茂水母被冲上澳洲岸边，成了当地噩梦，就怕有不知情民众看它可爱抓起来玩，暴露在致命风险中。四日好评。